我是《工商时报》陈碧芬，欢迎收看《名家来了》。这集的重量级贵宾，我们邀请到台湾金融研训院院长黄崇哲。黄院长呢，今天不是报名牌，是要让各位手中的名牌，在到来的虎年趋吉避凶。我们欢迎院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院长，我们看到2022年一开始这么多的疫情，我们一直以为2022的总体经济是会趋向一个比较平稳，所以您在这样观察2022的经济上面，你有哪一些事情呢是要跟大家提醒？因为我们看到其实已经好像在下修一些经济成长率。对于新的一年2022，我们看到是全世界的经济有望从去年的谷底持续的往上来走，所以尽管我们还会碰到可能更多的变种或更多的疫苗无效论，但是随着各国政府跟医疗机构的因应能力增强，应该会比去年好了很多。所以在这一个前提之下，接着可能就是要看，包括了我们对于政府在施行各种救济政策所导致的货币超发升息的压力，甚或是目前地缘政治的紧张，是我们必须关注的焦点。我们在台湾很清楚看到防疫政策这件事情是我们有整个中心在管理嘛，那也表示说整个为了抗疫这件事情，政府花了非常大的力气，动用很多的财政。那院长你是财政这个部分的专家嘛，所以你看这个在2022年财政会不会出事啊？我想一个重大灾情的冲击，大概第一个防疫的这一块，第二个就是纾困，第三个是振兴。那我们看到各国在这一块的支出里面，我们台湾虽然疫情减缓，但是我们在防疫的成本也是相当的高。那在纾困的过程，我们看到是全世界大部分的国家因为大量的失业还有不景气的情况，所以采用了很宽松的货币政策来进行它纾困的动作。那至于说在振兴的部分，有的是纾困加振兴一起的时候，就会导致了景气过热。其实在过去的期间里面，只要失业率比较高的时候，通常就是企业容易倒闭的时候。所以呢，蓝色跟红色分别代表了失业率跟企业倒闭率的情况。但在疫情的时候，我们看到对照以前2008或几次的政府施行的表现，这一次最令人惊艳的是，在失业率大幅飙升的时候，企业却没有大幅的倒闭。意思就是有很多企业它尽管没有收入，但它是靠由政府的纾困在支撑。那这些纾困有些是借由政府的直接财政挹注，有些呢则像台湾，我们也有请行库来展延它的贷款，展延它的利息要必须支付的额度。那这个我们就称之为僵尸企业。2022年以目前来看，各国应该都会为了因应物价而进行利息的调升的话，那么对于这些僵尸企业贷款的负担压力就会极大的增加。如果他没办法来刚好结合民众消费率的提升的话，那对他的经营呢，可能就有很大的影响。所以我从财政的角度来看，是过去2年各国借由包含美国、包含日本、包含欧洲，都用大量的财政纾困方式来支撑企业的经营，甚至来维持就业的情况。但是如果利息的飙升导致它在金融方面没有办法来持续的话，那现在这种为数相当多的僵尸企业呢，将是今年整个在投资上面一个很大的隐忧。你要真的要检视一下你自己手上已经有的这些投资的企业，尤其是国际企业，它的财务上面的一个条件，在2022年是不是可以持续的稳健？这真的不是只挑市场。我们在看国际新闻的时候，财经上面有很大的领域，
要去关注。那这个我们通常会是一个叫做地缘政治的问题嘛。那如果谈到地缘政治，我们就记得这个中美经贸战争这件事情就是最大的地缘政治的风险。那在2022这一件事情上面，地缘政治的风险，投资人应该怎么样注意？在中美贸易战3年以来的整个演变呢，从一开始的贸易战到科技战到金融战，那最大的影响就是整个供应链重组的结构。所以对投资人来看呢，我们要看说地缘政治有危机也有商机。那危机的部分就是因为这样的情况会让两边的对峙就越来越强烈，从一开始包含制裁权的部分啊，或者金融管制的部分，到未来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贸易上的障碍，像立陶宛的船不能进去啦，或台湾的农产品忽然间不能出口等等。但是如果属于关键产业的部分，台湾在电动车的相关零组件，台湾在半导体的部分，那这些呢都会是中国的供应链，或者是美国或新供应链系统上面所需要的。那这一块台湾在展望未来的10年呢，应该是蛮有相关的商机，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看到这一块一直在上来。那至于说危机的部分，中国市场是大家要多一点关注。那因为中国市场也有为数相当多的僵尸企业，那我们可以看到从房产供应链开始，它所导致的资金链的断裂呢，它会不会变成是一个系统性的风险？那大家也都在看说，在中共20大的过程里面，当习近平先生他要寻求连任，会不会导致他们政局的动荡？所以在投资经济的过程中，我们不能够忽略了政治可能的影响。院长提到这个中国大陆整个市场的结构性变动，这个我们也需要仔细看。之前因为它对于大宗物资啊、钢铁、水泥这边需要量非常大，所以中国市场这么大，所以它一需要的时候就带动整个全球市场的通膨价格。那现在我们在2022通膨这件事情看起来是会影响我们的供应链嘛，所以这件事情我们要怎么样去仔细的去看，是它会下来，还是说这个通膨部分其实我们不要太去预期它，因为你知道通膨预期才是一个还蛮可怕的一个扩大的效果。以台湾的通膨的问题来看，大家关注的刚好分成2个面向。一个是属于不动产的房价的问题，一个则是民生必需品的这一块，它直接牵扯到的就是所有的经济指标都向上，但是我们却看到我们的实质薪资向下，就是因为物价膨胀的结果，让一些薪资涨幅不够高的，你反而会有跟不上物价的这样的问题。但更整体来看，对投资人来说的话，我倒觉得，因为我们过去的投资标的呢，可能大家认为不动产还是直接就会上来，那这个就是要靠政府的政策去打击对于房价的预期啊。但是如果是属于生活成本的部分，如果对照台湾的 GDP 用 PPP 指数来看，可以见得台湾过去是有物价偏低的情况。我个人是认为，对于如果是食材上升的小店家，不是应该用挞伐的角度去看它。理解。但是对于供应链，现在有一些可能是属于塞港的问题啦，或者是短期性的，那怎么样来避免掉炒作或者市场哄抬？那这可能就是公平会要多多努力一点。那我们也看到，它事实上整个以后的产业新的面貌，刚刚讲供应链是不是断裂？那事实上，整个通膨它带动了整个产业的面貌不一样，价格不一样，所以我们也看到，其实有很多新的产业出现。如果今天有很多技术形成新的产业的需求的时候，我认为这是一个对于经济加温很有趣的动能，对不对？所以我们也是可以从一个比较正面的角度去看。过去经济成长有很多因素，你可能资金投的越多，它当然产出就会越多。或劳动力放得越多人下去工厂，那当然你产出就越多。但是过去2年疫情之后，发现影响生产力最大的是技术能力。当各国大部分也有少子化的问题，然后资金的部分，因为各国的央行大放水，也让资金变得不再那么珍贵。最珍贵的竞争力就是它的技术。
最近 Gogoro 的执行长也提到，全世界就只有台湾在300公里里面，你可以把电动机车的包含从壳子、电池、轮胎，整套供应链都在里面。那在台积电跟其他领头羊的带领之下，台湾已经不再是靠新竹科学园区跟全世界单打独斗，我们借由台湾高铁的串联，有台北的金融，有新竹的研发，有台中，有高雄，有台南港口等等。所以最近看到对台湾的前景来看，都是抱持有10年或者以上的好的光景。那当然它的前提就是在基础水电的提供都要稳固之下，那还有就是人才跟技术力的持续提升，借由资本市场的运作呢，可以让这样的提升动能一直进来，那也是让台湾可以在下一步转股，甚至有可能大家很期待的超越南韩这样的情况发生。对，其实我现在已经都不太担心我们能不能超越南韩，其实我们就是有自己的优势嘛。是，我们也看到那个金融科技这一块，其实帮助年轻人认识这些实体的制造能力这个部分，我们就发现新一代人才在看投资这件事情啊，他们透过他们有技术的底子，他们对于网络的掌握，对于资讯的了解跟留在市场里面这个部分，院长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过去几年以来，我们看到我们投资市场是有点老化跟钝化。那年轻人呢，他有的一个优势就是因为他年轻，换句话说，他就算亏本了之后，他还有很长的时间去回本，所以他会承担比较多风险。那我们很高兴看到，在过去2年以来，台湾除了在新开户是年轻人为主之外，在零股交易、在定期定额，年轻人的成长率都远超过其他。就像我在大学常常问学生说：“你有投资什么外币？”那因为我想看他们对美国还是日本的偏好，那他们的跟我回答是他们投资比特币跟瑞波币。那这个就是很呼应主持人讲的，他们看到的金融已经是金融科技下的金融，而不是传统存折中的金融。我常觉得看到几个很成功年轻人投资呢，他们都是充满热情，而不是充满激情。因为网络上的讯息太多了，然后也传递得很快，所以如果跟风太大的人，他往往都是失败被宰的羔羊或被割的韭菜。那是希望说能够有完整资讯的揭露，更好的投资人法规，让这些有热情的投资能量能够引导到整个资本市场。那结合刚刚提到的，在供应链重组之下，台湾的产业发展，我想应该对他们的未来跟台湾的未来都是双赢的。院长，我们看到年轻人在谈投资的时候，我们身边非常多人对 ESG 这个题目啊，他们其实更为关注，还蛮多人说，因为有这个题目，所以他会继续留在市场，所以我们认为它应该是带给市场一个善的循环，就是说它可以带动投资，又可以有社会的资本的累积。所以院长这件事情怎么看？我觉得在过去2年来，也因为疫情的冲击，更多人了解到人类经济行为跟地球之间的关系。那特别这一次在 COP26 的整个结论上，有做过了蛮多各国对于净零排放或者减碳的一些承诺。那都可以看到全世界慢慢的不是把经济行为认为为股东创造最大利润而已，还要对这个地球来负责。那这样趋势的一个很大动力背景，就是在于年轻人他的关注，甚至比年轻人更小的小孩，他们也开始来对这里来发声。那如果从金融市场的角度来观察的话，其实它创造了蛮大的商机，因为实证研究也发现，越重视永续的企业，事实上对于长期投资者，它的报酬率是远高过只注重你市场获利的这些企业。那也因为这样的趋势，在市场上我们就看到蛮多 ESG 的相关商品。那这对年轻人来讲，他更有感，
所以很多年轻人把 ESG 当成他投资选股的一个重要标的，全世界的年轻人都一样。我只是想提醒一点，全世界也发现很多呢属于漂绿，就 greenwashing 的问题，就是说有些并不是真的那么绿，它只是题材上面做的那么绿，那加上全世界目前并没有一个绝对客观的 ESG 评估标准，所以每个人都宣称他是我是 ESG 题材啊等等，但到底哪些是真的？可能投资人在做的时候要多花一点心思去看。其实院长跟大家提醒，你如果想要投资，就算你不是投机，可是你如果不关注真正市场内容，我觉得这样的事情呢，你还是没有办法做好你的投资。所以我们看到院长跟大家提醒，2022它的4大风险：疫情、通膨、供应链重组、货币政策不一样的。如果因为担心而不投资，会是最大输家。谨慎理财，继续投资，善用金融工具。节目最后，我们要祝福大家新的一年虎年行大运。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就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节目最新讯息。